你总统候选人侯友宜如果只是小三的话，那你下面的立委怎么选？你那些小鸡难道不会争先抢着要到郭科这边来吗？难道不会给党中央压力吗？所以郭台铭现在三部曲的第三部曲的部分，就是要利用郭科如果可以合成的话，要给国民党压力。所以郭台铭要独立参选的三部曲，不是他到最后一定会独立参选，而是他希望利用独立参选的过程里面，达到他所规划的整个过程的这个并购大计。侯友宜拿多少顶管来恭维？韩国瑜都要搞，总起来，全部往后看，总统好，总统好，总统好，你都要下课。第二，侯友宜还没来，韩国瑜起来，总统好，总统好，总统好啊！或者韩国瑜说，我后面有事情，我先走了。跟侯友宜也还没来，跟侯友宜来的时阵，大家已经开始在讲物件。合体又破局了。对，啊，你讲，所以这安排足困难的呢。啊，因为这内底是防务新党部，防务新党部的主委当然朱立伦有法度甲控制，讲哦，大家冷静吼，卖多啊乱呢。可是黄复兴坐到下骹的党员有办法冷静吗？所以明仔在迄个场面是刁工要甲侯友宜闹开，也是安怎？迄就无一定哦。这场是韩国瑜知影侯友宜要去，韩国瑜对去，啊是侯友宜知影韩国瑜要去，侯友宜硬去，迄就叫跟骚啊！就讲韩国瑜去甲对，你上张做做伊迄个叶元之交韩国瑜食饭嘛，江启臣嘛，伫个嘛，那叶元之就穿一件 T 恤来交韩国瑜食饭啊。叶元之讲伊是去用叫去的，我甲叶元之讲，啊，你把手机啊揢起，靠迄个好友讲，哎，阮即摆只只食饭，你著紧来。伊无好友伊的定位吗？他们现在不是请侯大将吗？现在不是的吗？他可能没有啊。你看那个照片啊，就说我们如果是很认识的朋友，去他参加食饭，这外套拢脱来的，请来对人家衬衫交 T 恤。叶元之刚食饭的时候，做轻松的场合，啊，可以叫轻松的场合。哎、欸，台中哦，韩国瑜放60个人吃迄个酸菜白肉锅，连一位都无多哦，侯友宜呢？偌珍贵呢？侯友宜无多，啊，昨去食饭嘛是无法多，侯友宜拢无多人去坐。我讲明仔载迄场就精彩，真正明仔载迄场因两个徛这位到底是安怎讲的？来的先后顺序哈？哦啊，车路上的车程哦，可能有当时 delay 掉哦啊，另有要讲什么一大堆，那有可能会发生哈、哦？啊，所以明仔载郭台铭诶支持者。要去上面要开刀，把这个侯友宜闹开。他只是要讲一件事，就是说我有郭台铭有能力开战，而且我随时准备开战。7月23号，他刚开党代表大会，他刚开党代表大会，那去的里里搭搭就对了。哦，这议长讲家遐人，哎呀，大家若有代志要出国的，拢出国；啊，要去佚佗，拢去佚佗。台北哦，这站较乱，唔免去吧去。迄时阵啦，下骹坐甲滴滴答答哦，好友伊嘛真要紧，真正。嗯。当然，遐县市长遐个立委拢会来啦，哦、喔、会来。可是下面的党代表来的这个状况，大家若知影讲，好友伊即摊可能郭台铭强起來，好友伊可能会叫换掉先，大家就无一定会去坐到遐。我们这个给大家看哦、喔，这个就是我分析出来的，目前郭台铭在规划啊，这是我所得到的资讯，他大概分作三部曲，三部的部分。哪三部曲？第一个部分，郭台铭安排要访美。他安排要去美国，而且是在7月10号前后左右，他要到这个美国去。那最重要是他到美国要见谁？哈，因为我们常常说是你见谁比较重要嘛，所以他要去拜会的人是美国这个前国务卿那个季辛吉，因为季辛吉是那个美国前总统尼克森时代的国务卿，他最重要的事情就是开启跟中国的接触，所以。郭台铭要去美国去找季辛吉，跟他去讨论他的金门和平宣言。那当然，举进我觉得这件事情呢，去见季辛吉这件事情一定有运动用到超能力，这是不用争议的。对，因为要去见到季辛吉不是那么容易的事情啦，不是我们随便想打个电话都见得到他啦。所以要见季辛吉一定要有超能力，这是事实啦。所以他要访美跟季辛吉谈和平宣言，谈完之后剩下三个动作是什么呢？是在7月10号之后。跟国民党7月23号的全代会之前，他要启动联署的动作，而且告诉大家一定高于29万份这个动作，他会有个象征性的这个过场，然后让大家知道说他就是要启动独立参选的联署。那再来是在中部跟台中这个地方，不是传出来说有地方大佬要协助吗？那其实所谓的地方大佬很好猜嘛，你去想一件事情，光是在台中，请问。严清标跟严宽恒虽然两个，严清标跟严宽恒父子两个，严宽恒跟柯文哲见过面，严宽恒跟侯友宜见过面，请问严清标有跟这两个人见过面吗？没有，只有跟郭台铭。没有，严清标只有跟郭台铭两个十指紧扣而已。所以你可以想得出来的是，张荣惠也好，严清标也好，甚至是屏东的周典论，
这些人大概都是站在郭台铭的后面、嗯、那很多人会想说他凭什么可以联署到这么多。好，回答大家哦，对他们来讲有所谓的双联署的主力。哪个双联署的主力？第一个义消的系统，对于地方的议长来讲，他本身也是地方的义消的总队长啊，所以他手上有会有相关的名单嘛，所以义消是他动员的主力之一。那第二个对张荣卫来讲，农会的系统，这是他最大的这个可以动员的系统。嗯，所以联署对他们来说呢，这就是为什么郭台铭敢跟你喊说，28万份、29万份对我不是问题，我只要要啊，这个可以很容易得得到。所以他要取得第一步哈、啊，第一步取就是他要取得我手上可以有总统参选资格。这边要再讲一次哦，郭台铭要证明我有总统参选资格、嗯，我不靠你们民众党的门票，不靠国民党的门票，我也可以有总统参选资格、嗯嗯嗯。这是郭台铭的三部曲第一步要证明的事情、嗯。那他做这件事情还有什么好处呢？他在做这件事情的时候，注定一件事情：郭台铭的郭粉不会回归到国民党，变成侯友宜的支持者嘛？因为郭台铭确定要选了嘛，所以他就是要确定要压低侯友宜的支持率，压低到底，这是他的战略的目标。那所以第一步讲完了，第二步他要干嘛？第二步就进到了他要谈并购的部分了。好，就是郭台铭要谈并购部分。郭台铭的超能力谈并购呢，就是要跟柯文哲来谈。为什么？因为对柯文哲的民众党来讲，缺钱缺人是事实嘛。他缺钱啊，因为选举需要花钱，缺人。很多选区呢，对于民众党来讲都想推人选，可是你会发现柯文哲点兵点将点来点去，永远都是蔡壁如，永远都是吴欣盈，点的名单非常的有限嘛。所以他缺人缺钱的情况之下呢，郭台铭在同一篇新闻，他是不是有告诉大家，他最不缺的，他为什么用超能力？因为他最不缺的就是钞票，对不对？郭台铭每年的股利，光今年也拿了90几亿哦，每年股利都90几亿哦。他的每年的光是股利，各位，我讲的不是包括郭台铭一年赚的钱哦，郭台铭一年赚的钱绝不值得90几亿哦。我讲的是股利就90几亿哦，他的股利就比很多政党的竞选经费都来得庞大非常多，好吗？国民党加民进党选总统的钱都没有郭台铭的股利多啦，所以郭台铭要选钞票不是问题。对，所以这就是为什么他认为自己的超能力呢，可以去让柯文哲愿意跟他合作，你缺。缺钱、缺粮、缺人，他都有办法帮你把它补起来，所以他认为他跟柯文之间可以谈成并购。那谈成了之后，假设我们现在先假设，不管他有没有谈成啊，假设第二步他走完，走到第三步的时候，他要干嘛？他第三步的部分就是，我如果已经完成了郭柯整合了，我如果手上有联署书了，表示我郭台铭有总统参选资格了嘛？到时候如果我郭柯和的民调比你国民党来得高的时候，请问你国民党的立委跟总统你要怎么选？如果你的总统、你的侯友宜民调到我郭柯整合完之后，你还只是小三的话，请问你怎么办？你如果只是小三，自动退出啦。马上面对到问题是，你总统候选人侯友宜如果只是小三的话，那你下面的立委怎么选？你那些小鸡难道不会争先抢着要到郭柯这边来吗？难道不会给党中央压力吗？所以郭台铭现在三部曲的第三部曲的部分，就是要利用郭柯如果可以合成的话，要给国民党压力。所以郭台铭要独立参选的三部曲，不是他到最后一定会独立参选，而是他希望利用独立参选的过程里面，达到他所规划的整个过程的这个并购大计。所以我才把他这三个部分分作郭台铭独立参选并购大计的三部曲。所以你也可以知道一件事，在这个时间点呢，金小刀的入政，你知道他对郭董来讲是有非常有帮助的吗？你不知道金小刀入政为什么对他非常有帮助？你知道金小刀的入政造就一件事情，就是国民党地方派系过去跟金小刀很多人是不合的，所以你就看一件事哦。郭台铭这边去了嘛？所以给大家看这一则，这是上义夫义夫哥写的独家的新闻哦。在前几天有台北一间餐厅开幕，这间餐厅开幕的时候呢，你知道有蓝的、有绿的、有副总统赖清德送去的这个花篮。然后呢，现场哦，你知道现场其实最尴尬的不是蓝跟绿的尴尬，而是挺郭跟挺侯的尴尬。现场有支持侯友宜的这个新北市议会议长蒋根煌，桃园市议会的议长那个还有邱义胜，这两个人都是挺侯的。对，但是呢，周点论挺郭的在现场。张荣卫挺郭的也在现场，所以在现场最大的尴尬是挺郭跟挺侯的尴尬，而且这场参会才前几天而已，所以你可以发现一件事，侯友宜到目前为止根本对周点论这些挺郭派根本没有整合起来嘛，所以呢，在这个现场里面还有很多国民党地方派系的要角，然后在现场呢，你知道他们有去在这边活动时间在上午10点到11点，一传出消息，听说哦，金小刀金溥聪要当侯友宜的执行长的时候，消息一来的时候呢，现场就马上就有人讲，就回说要提前打包吗？北宋这句话是从这边传来的哦，要提前打包吗？意思就是啊，贵体单的
互看不顺眼，两看不顺眼嘛。那所以既然听到你金溥聪要操盘侯友宜的选情的时候，那当然了，那大家就回去过各自的、啊，我就回去顾我自己的、啊。那所以这些人等于你是金小刀确定之后，顺势一手把这些人推到郭台铭那边去。所以这就是为什么配合我刚刚所秀出来的郭董独立参选那三部曲的话，你就会发现这一切哈、哦，包括金小刀的作为，它都是有意义的。所以这后面会发生怎么样的变化？这个化学反应其实在七月份的时候就会陆续的发生。